小美突然就想到了狗，无论如何，它需要身体的陪伴。狗有一个不容忽视的特征，它有身体，它附带有体温。电脑资料显示，泰迪的智商极高，在所有的犬类中，泰迪的智商很高。泰迪不仅有出众的智商，还有温暖的情商。它粘人，在主人的面前亦步亦趋，极度在意主人对它的态度。它要抱，它要摸，如果可能，它还要与主人同枕共眠。一旦你忽略了它，它的心思就会像体毛那样软绵绵地卷曲起来。泰迪干得最出色的工作，就是和你相依为命。就是泰迪了，就是他了。小美把她的申请报告发送到先生的手机上，先生回话了，叫他听话，别闹，他在高雄谈正事呢。小美不听，他就是不听话，就是要闹。小美平均5分钟就要给先生发一条短信，所选用的称呼分外妖娆，一会儿是老板，一会儿是老公，一会儿是哥哥，一会儿是爸爸。小美的最后一条短信是这样撒娇的：爸爸，我是你的儿子泰迪，我要妈妈，爱你的儿子泰迪。先生到底没有拗得过小美，他在高雄开心的苦笑，那是中年男人最开心的苦笑。终了还是妥协了，他在高雄打开了电脑，决定在网上订购。但小美是有要求的，要儿子，不要女儿。小美早就铁了心了，只要是性命，她就会选择男的、公的、雄的，坚决不碰女的、母的、雌的。泰迪进家门才6、7个月，先生突然不来了。小美日子过得本来就浑浑噩噩的，对日子也没有什么概念。她粗粗估算了一下，先生的确有些日子没在皇家别墅院露面了。先生不来，小美也和他闹，但这个闹并不是真的闹，它属于生意经，不是让先生生气，而是让先生高兴。说到底，先生真的不来，小美其实也无所谓。她的手上有先生给她的工行银联卡，银联卡就在她的手上，号码是3702-4601-6704-5965-278。在数字化时代，这是一组普通却又是神秘的数字。对小美来说，她近乎神圣，她就是小美，她也是先生，她是生活的一个终极与另一个终极，在这个终极和那个终极之间，生活呈现了她的全部。生活就是先生在某个时刻、某个地点，把一个数字打进这个数字，然后小美在另一个时刻、另一个地点，把那个数字从这个数字里掏出来。这就是所谓的数字化生存，生活最核心的机密全部在这里。意外到底还是发生了，它发生在银联卡的内部，换句话说是数字。小美在 ATM 的显示屏上意外地发现了一件事，先生打过来的款额竟然不足以往的1/2。小美在 ATM 的面前愣住了，脑子里布满了泰迪的体毛，浓密、幽暗、卷曲，没有一根能拉得直。小美至今没有完成先生的预定目标，对先生这种目标明确的男人来说，他的这一举动一点也不突兀。既然小美没有给他回报，先生就没有必要在他的身上持续投资。他会转投小3，再不就转投小4。他这样富有而又倜傥的男人，又何必担心投资项目呢？这年头有多少美女在等待投资？小美拿着她的银联卡，银联卡微烫，突然颤抖了。事实上，银联卡没有抖，是小美的手抖了。小美低下头，迅速离开了 ATM。她的身后还有一串美女，她们正在排队。由于 ATM 正对着皇家别墅院的大门口，到这里排队的清一色的都是女性，年轻、漂亮、时尚。她们彼此几乎不说话。说什么呢？什么都不用说。
无论他们的面孔和身段有多么大的区别，无论他们已经做了母亲还是没有做母亲，彼此都是透明的。每个人腋下都夹着相同的剧本，一样的舞台，一样的导演，演员不同，如此而已。当初要是怀一个就好了，小美这样想。像她们这样的女人，有了孩子还是不一样，孩子是可以利用的。说到底，她还是被自己的小聪明害了。一旦有了孩子，先生是断不至于去投资小3、小4和小5的。小美还没有来得及离开，爆炸性的场面出现了。队伍里突然响起一个女人的尖叫，严格的说是叫骂。我操你妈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说。手机时代就是可爱，一个女人可以站在大街上对着空气骂街，没有人认为她是疯子。叫骂的女人是傻叉，小美认识她。傻叉是整个皇家别墅院里最漂亮、最招摇的一个女人。她有个标志，进进出出都开着她的红色保时捷，高贵得很，嚣张得很。她偏偏就忘了，以她的年纪，以她的长相和打扮，最不能开的恰恰就是保时捷。那等于向全世界宣告她的真实身份。你还高贵什么？嚣张什么？小美在肚子里一直叫她傻叉。这一刻，傻叉正站在 ATM 的面前，既不取也不存，更不走，旁若无人。和小美一样，他手上也捏着一张颤抖的银联卡，口红在翻飞。傻叉对着他的手机十分艳丽地大声喊道：凭什么只给这么一点点？你让我怎么活？傻叉对着手机仅仅安静了几秒钟，几秒钟之后，他再一次爆发了。什么他妈的金融危机，关我屁事！让你快活的时候，我有没有给你打对折？少啰嗦，打钱来！小美一开始其实并没有听懂，后来突然就懂了。这一懂，附带着就把自己的处境弄明白了。金融危机，他在 CCTV 上看过专题报道，片名像阿汤主演的大片《华尔街风暴》。小美没往心里去罢了。华尔街，它太遥远了，太缥缈了，近乎虚幻。小美怎么会把华尔街和南京的东郊联系起来呢？又怎么能把它和自己联系起来呢？那不是疯了吗？风暴来了，就在南京，就在东郊，直逼小美的手指缝，鞭人击骨。小美一个机灵，这个机灵给她带来触及灵魂的认识。她原来一直都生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这是一个多么浅显的常识，几近深刻。她的肌肤感受到常识的入木三分。小美猜想先生不会真的在意这么几个钱，先生和所有做大事的人一样，只是讲原则。既然他的贸易要削减，就必须在每个细节上都要做削减。小美也是他的贸易，没有理由不做调整。先生没去投资小3、小4和小5，小美已经幸运了。回到家，小美做了几下深呼吸，拨通先生的电话。没有谈钱的事，她不可能在这3年里把一辈子的钱都挣回来，这是明摆着的事情。小美反过来只是想关心他一下，无论如何，先生对自己还是不错的，他不欠自己。要说欠，小美欠先生的可能还要多一些。在和先生的关系里，他毕竟暗藏着损招。小美和先生也没有聊得太多，只是问了问他的身体。他告诉先生，太累了就回来一趟，我陪你散散心。说这话时，小美是真心的。一出口，她突然意识到心里头摇晃了一下，似乎有点动情。小美就咬住上嘴唇，吮了2下，随后就挂了。挂了也就挂了，遛狗去。泰迪的运气不错，
嗨，还遇上了阿拉斯加。